拨开迷雾见青天，这鱼都钓完了，鱼都钓下去了，整个大盐腿吃鱼盐香喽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山村师叔，昨天逛了一天沙尘暴，今天又是哇灵哇灵的，买了半片羊，五条大板鸡，咱们吃鲜辣鱼盐香，开整。先把鱼处理掉，把鱼敲匀了，鱼鳞刮掉。老头子，今天没有鱼完了，我给你帮忙，行不行？行。你买五个大板鸡做啥呢？咱们做鱼盐香吃。鱼盐香。嗯，今天冷啊，咱们。我试试，我会弄吧，来，我给你帮忙。你刮鱼鳞，我把内脏扒掉。这鱼鳞还不好刮，是不是好长时间没有煮了？嗯，这都是好吃啊。今天这天气，这两天冷得我。呵呵，这个鱼盐香哪好呢？那个手都冻得不行啊。你把鱼洗干净了，我把这盐盆洗一洗。交给我，你放心，我肯定给你洗得干干净。好了，好嘞，给鱼改花刀。准备点葱姜，倒上料酒，抓出葱姜汁，抓好的葱姜汁倒上，来点胡椒粉，抓匀，把鱼腌一下。好了，给它腌一会。老婆子，来，我逮住来，我取下盐盆。对吧？我剁这个盐蝎子，你去把火架起来。好。哦。好，咱们给盐肉先焯个水。葱姜放上，料酒，再泡点香菇，咱们一会炖肉的时候用。馍子上来了，一边上一边打干净。老婆子，盘子端过来，水焯好了。好了。嗯。端好了啊。哎呀，盐肉都没有煮熟，就香味出来了。锅里倒点油，放上冰糖，咱们炒个糖色，慢慢的把冰糖炒化，炒成枣红色，把盐肉下上，盐肉炒上色，把它盛出来。切点葱姜蒜，热锅了油，油热，葱姜蒜爆香，来上一碗豆瓣酱，炒出红油，放上枸杞、花椒、蚝蛄、鲜叶、小茴香，把它们都炒香了，盐肉下进去。盐肉翻炒均匀，炒上色，给它旋上两罐啤酒，再凑点水没过盐肉，加盐调味。你把火搞得旺旺的，我找了几个木头棒子，做个钓鱼的架子。这个你交给我，给你炖得浪浪的。烧开，把香菇也下上，你给我扶住，
我这架子坐牢实了，把鱼钓上去。老头子，食指拿来了。来来来来，把我起来。来，运食指，把门倒里面。妈，给它包得严严实实的。你这鱼要先多久能吃啊？你给我按严实了，一个小时就好了。哦，差不多了。好嘞。差不多了。嗯，老郑，搞这什么东西？咋这么香？你猜猜，这就给你解密。剥开迷雾见青天，究竟是啥玩意了？哎呀，这鱼都钓完了，鱼都钓下去了，就剩骨架了。难怪这么香，一锅鱼烟香。撒上青红辣子就开吃了吗？来来来，咱们的鱼烟香，整块盐排骨，满园子都是香味，满园飘香。嗯，这肉鲜得很。嗯，这鱼肉也不错。嗯，鲜得很。这块鱼肉，羊排，今天这一锅又吃一个没？这鱼和配羊肉是绝配，太香了。嗯。对，你把那个鱼肉吃掉，咱们把这个橙子吃掉去。哎呀，这鱼肉都脱骨了。嗯，没肉了，把这个拿掉去，把它扔掉去吧。嗯，说的呀。嗯，这鱼烟香，果然名不虚传。老虎的话过瘾。这小鲫鱼刺多，它肉香。嗯，就是。今天这鱼烟香炖了个香哦。嗯，这腌肉也配出鲜香。嗯，来来来，整个大盐腿，嚯！吃一块，先一块啊。